好，请我们礼宾社帮我们来收起。共同感受一下我们这个直销中心的一个魅力哦。那同时呢，我们最主要哈也是提倡一个摊商能够好用、民众好逛以及安全卫生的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地方哦。阿吉拉蒂好，这场盛会哈，在这边呢，感谢是我们好朋友哈热情的出席，在这边呢，一一为各位介绍所有的与会贵宾哦。首先呢，欢迎到是我们的总统府秘书长陈菊秘书长，秘书长跟大家挥挥手，欢迎秘书长，欢迎。接下来欢迎到是我们的行政院农业委员会渔业署署长黄宏彦，黄署长，署长好。接下来欢迎到是我们的立法委员邱志伟，邱委员，欢迎，欢迎，欢迎。又好，在指挥区工作的区长蒋金安，蒋区长，欢迎区长。那当然呢，我们现场哈还有一位好朋友，欢迎到是我们的高雄市议员，我们的高丽玲高议员，欢迎。还有呢是我们的指挥区渔会理事长肖志山，肖理事长，欢迎理事长。还有呢是我们指挥区渔会常务监事孙黄秀英，欢迎。又在中港书号。来体会阮蚵仔寮所有鱼友、所有朋友的热情，来体会阮蚵仔寮的水，啊，体会阮的热情，甲大家再多做一个邀请。今天呢，我们的祥师呢也准备了代表好彩头的菜头，以及好运旺旺来的凤梨哦，要来送给我们的秘书长陈菊秘书长，以及我们周金山理事长，有请我们秘书长以及理事长起立，我们一起来接过来。哇，理事长们在过生日，哇，恭喜好彩头啊，好运旺旺。
掌声鼓励。这个时刻要正式进入是我们的跳秀拍卖时间，邀请大家哈往后方的这个跳秀拍卖的这个鱼货竞标场地。好，我们的出场。100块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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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Yeah.